台北的饶河街夜市。台湾的小吃呢很多啊，今天咱们带了400台币，合人民币100块钱，看一下在台北的夜市能吃多少小吃啊。 Let's go。 掏出4张百钞，中国 YouTuber 小钟来台旅游，挑战400元逛饶河夜市，大啖台湾美食。是60块钱一个，少了咱们40。这个外面撒了一层芝麻，感觉像烧饼的做法。第一站就先买了胡椒饼，一口咬下，赞酥脆有口感。一连逛了好几摊，还买了咸酥鸡、花生、冰淇淋春卷。很奇妙啊，冰淇淋加香菜，我的天，很奇怪的搭配，但是味道极好。接着买了一份150元的啤酒螺，甚至花了20元抽福袋，却只得到安慰奖。他才突然意识到预算好像不太够，眼看夜市还有一半没逛完，就已经超支，买了一杯50元的黑糖珍奶。小东现在已经超标了啊，买到一杯珍珠奶茶。50台币大概就是12块钱左右吧。影片曝光累计44万人观看，不少台湾人纷纷留言，小钟拍出了台湾通货膨胀速度太快的现象。也有人说跟以前相比，现在夜市消费真的很贵。还有人感叹逛到一半花完，预算直接翻倍。中国 YouTuber 拍影片大喊400元不够用，也让台湾人直呼通膨有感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